日前，杨超越在个人社交平台分享美照并附文：“热爱拍照的女孩子罢了。”照片中，杨超越五官精致，身穿蓝色露肩毛衣，耳边紫色小花加以点缀，秀绝美侧颜，复古迷人，令人心动。网友纷纷留言评论：“杨超越内部图状态也太好了吧，皮肤状态和表情管理都超到位。”杨超越各种风格都可以驾驭的漂亮少女，红色绝艳惊鸿，蓝色露肩毛衣慵懒休闲，微卷发丝在阳光下飞舞，皮肤通透，眼神灵动，加上这绝美侧颜，氛围感拉满了，整个脸蛋很小巧精致。杨超越身穿蓝色毛衣，不得不说这颜色好适合她，显得肤白貌美，再由黑色卷发散落下来，很有氛围感。而这左肩也是露得刚刚好，披上这身红色长裙也超美，很有感觉。当风吹过来，她的头发飞舞着，裙子也飞舞着，这时候阳光再打下来，真的又纯又欲，简直是美到了极点。喜欢就订阅呗。